今天为你解读的是《知识大迁移》这本书的中文版，大约22万字，我会用大概24分钟的时间为你讲解书中精髓。在今天这个社会爆炸的时代，如何求知才能成为真正的赢家？现代移动互联网如此发达，不管你想要知道什么，似乎都可以很轻易地得到答案。只要在搜索框输入你想要了解的东西，然后用手指轻轻一点，答案立刻就会出现在你的眼前。既然如此，我们为什么还要花费10几年甚至更长的时间用来学习基础性知识呢？在今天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如何求知才能成为真正的赢家？如果你也有同样的困惑，那么《知识大迁移》这本书就是为你量身定做的。这本书认为，互联网在为人们提供便利的同时，也让人们在今天这个社会爆炸的时代变得越来越无知，还意识不到自己的无知。作者通过详细的调查和研究，揭示了知识与收入之间的关系，并且告诉我们学习哪些知识以及如何学习这些知识可以帮助我们成为真正的赢家。这本书的作者威廉·庞德斯通是美国著名的超级畅销书作家，他毕业于麻省理工学院，对生活中的任何事物都充满了好奇心，在政治、经济、管理等各个领域都有很深的造诣。在他的书中，虽然不乏严谨的科学和数学知识，但是都以一种趣味横生的方式呈现给作者。他出版了《剪刀石头布》、《谁是谷歌想要的人才》、《无价》等14部畅销书，并2次获得普利策奖提名。好了，介绍完这本书的基本情况和作者概况后，那么下面我就为你来详细讲述书中的内容。这本书主要讲述了3个重点内容。第一个重点是，为什么人在信息爆炸时代却变得越来越无知？第2个重点是，学习哪些知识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富有？第3个重点是，广博学习还是精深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好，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重点内容，为什么人在信息爆炸时代却变得越来越无知？随着科学技术的发展，尤其是智能手机的普及，大部分人都可以方便地使用互联网，无论是天文地理还是娱乐时尚，无论是耳熟能详的经典还是冷门生僻的知识，都可以通过互联网迅速获取。以前只有专家学者才能知道的知识，现在普通人掏出智能手机查一下就能知道。在今天这个互联网高度发达的时代，知识好像不再是一种稀缺资源。既然知识可以很轻易地在短时间内获取，那我们还有必要花费10几年甚至更长的时间来学习这些基本知识吗？既然获得知识已经没有门槛，普通人也能通过智能手机搜索出来，那我们还有必要砸锅卖铁供孩子上学读书吗？我们是不是只要学习如何在互联网上搜索知识的方法就行了呀？但是作者认为，只学习方法性知识，不学习事实性知识，就会受到达克效应的影响。什么是达克效应呢？简单的说，达克效应就是越是知识少、能力低的人，越是认识不到自己的无知。达克效应需要一个人在某个领域有最低限度的知识和经验，不能是一点知识也没有，而且这个人还认识不到自己的无知。举个例子，开车技术不怎么样的司机，大多都认为自己是一个好司机，但是从来没有学过开车的人不在讨论范围。你要想不受达克效应的影响，就必须要大量学习事实性知识，而不能只学习方法性知识。如果把一个人受到的教育比作一堵墙的话，事实性知识就是一块块的砖，一堵墙上少几块砖没事儿，照样可以立着，少一些砖也不见得有事儿。只要少掉的砖没
没有分布在一起，墙仍然可以立着。但是如果认为拿掉大部分砖也行，那就大错特错了。因为砖不可能悬在半空中，墙也自然就垮掉了。因此，学习者必须掌握足够多的事实性知识，才能对自己掌握的知识以及缺乏的知识做到心中有数。只有这样，才能不受达克效应的影响。人们在信息爆炸时代却变得越来越无知，主要有两方面原因。第一个原因是，人们被动地变得无知。互联网就像一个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朋友，他随时为你服务，并且在几秒钟时间内就告诉你答案。最重要的是，他永远都不会厌烦。不管是多么愚蠢的问题，他都会想方设法地满足你的需求。这么多的优点让我们欣喜若狂，也让我们对他的依赖达到了荒唐的地步。然而，互联网在给我们带来便利的同时，也无情地改变着人们的学习和记忆。这里要提到一个名词，就是谷歌效应。什么是谷歌效应呢？谷歌效应就是人的大脑不可能记住所有的事，它会无意识地对需要记忆的东西进行分类。对于那些容易获取的知识，它会认为没有必要储存，而选择自动遗忘。简单的说，就是能在互联网上找到的知识，大脑会自动遗忘。互联网为我们创造出一种更少记忆、更快遗忘的学习和记忆机制，让我们的大脑受到谷歌效应的影响而患上健忘症。随着时间的推移，变得越来越无知。作者针对美国从小就可以接触到网络的80后、90后和00后群体做了一个调查，发现尽管年轻一代比他们的父母一辈有更高的教育水平，还可以借助互联网等信息工具，但是他们的知识和能力却比父母一辈下降很多。移动互联网的普及就是重要原因之一，它带来的危害在这些人身上更为明显。在这种随时都可以很方便地获取知识的条件下，人们掌握的知识越来越少，甚至连一些最基本的常识都不知道，因为没有必要了。人们对智能手机的依赖也达到了匪夷所思的地步。对于他们来说，什么都能丢，就是手机不能丢。他们可以晚上不睡觉玩手机，上厕所的时候玩手机，上电梯的时候玩手机，甚至连过马路的时候也都能玩手机。虽然因为玩手机导致严重后果的新闻屡见不鲜，但是还是阻止不了人们对手机的依赖。这种人有一个独特的称号，就是手机控。他们做什么事都是依照网络，不管是撰写报告还是论文，都是简单的复制粘贴。他们不觉得这样不对或者是不道德，反而认为是理所当然。第二个原因是人们主动地选择无知。现在很多人对知识的态度很矛盾，一方面他们仰慕知识，认为知识本身就是一个追求的目标；另一方面他们又更多地把知识当作达成某种目标的工具。他们觉得现在有很多知识以惊人的速度生产出来，又会以惊人的速度贬值过时，再加上很多时候为了获取知识付出的努力要大于获取知识后得到的回报，这时候他们就会考虑投资回报率，而理性地选择无知。互联网鼓励我们对信息进行个性化的过滤，让人很轻松地就能获取自己想要知道的信息，这就会导致我们花在其他事情上的时间和注意力越来越少。现在很多人都沉迷于刷微博、刷朋友圈，就是这个道理。有知识的人才懂得自己缺少什么，才能有意识地去补充相关的知识。没有多少知识的人都不觉得自己无知，更不用提主动学习知识了。因此，
互联网带来的最大风险，并不在于人们知识和技能的减少，而在于人们无法意识到自己的无知状态。好了，这就是今天给你讲的第一个内容：为什么人在信息爆炸时代却变得越来越无知？第一个原因是人们被动地变得无知。互联网为我们创造出了一种更少记忆、更快遗忘的学习和记忆机制，让我们的大脑受到谷歌效应的影响而患上健忘症，随着时间的推移变得越来越无知。第二个原因是人们主动地选择无知，他们认为获取知识的投资回报率低，而理性地选择无知。下面我们来说第二个重点内容：学习哪些知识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富有？我们大多认为，零散的事实性知识不重要，因为它们似乎跟我们的生活和收入水平没有关系。比如，知道7大洲4大洋是什么的人和不知道这个知识的人，在收入上并没有多大区别。但是，作者通过对445名美国人询问10个常识性问题发现，一个人的知识水平和他收入之间存在关联性。知道更多事实的人赚钱更多，因此我们决定不了自己的出身，也左右不了与生俱来的心智能力，但是我们可以付出努力去学习知识，知识越多的人赚钱越多。学习哪些知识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富有呢？作者研究发现，丰富的科学知识、文化知识以及正确使用语言和收入水平没有显著的相关性，而正确的发音、冷门的体育知识、金融知识却与收入有很大的相关性。其中，金融知识与收入水平之间的相关性最容易理解，因为金融知识比较丰富的人，相比其他人更懂得合理的储蓄和投资。金融知识中最有效的赚钱武器就是复利。什么是复利呢？复利又叫做倍增，就是利用金钱作为杠杆成倍的增加。它是金融宇宙的基石之一，被称为世界第8大奇迹。复利是收入不平等的基础，财富总是流向那些运用复利的人。富人因为投资会更加富裕，普通人的工资涨幅根本赶不上复利。在如今这个疯狂信贷的社会，穷人一旦拿到工资就花个精光，他们会贷款买房买车，不得不偿付更多的利息。因此，复利让穷人变得更穷，而富人并不比穷人多努力多少，却变得越来越富有，就是因为他们充分利用了复利的威力。为了更好理解富人是如何变得更加富有，我们需要先看看7-2法则。这个法则可以计算每一笔投资需要多少年可以实现倍增。计算的方法是：第一步，决定你的投资回报的年利率；第二步，用72除以年利率的百分号前面的数字；第三步，结果就是你投资额倍增需要的年数。举个例子，你买了10万块钱的股票，投资回报年利率为 7.2%。7-2法则的计算过程就是72除以 7.2 等于10。这也就是说，10年后你投资的10万块将倍增为20万元。20年后你投资的10万块将倍增为40万元。30年后你投资的10万块将倍增为80万元，并依次类推。也就是说，你的第一个10年挣了10万块，第二个10年挣了20万，第三个10年挣了40万。由此可见，投资按复利计算的时间越长，你挣钱的速度就越快。利用复利赚钱的关键是优先投资，每个月固定的将钱存入投资账户，然后让钱自己产生复利。通常情况下，有钱的人会将总收入的15%到20%巧妙地进行投资。
如股票、债权、股东少的企业、商业地产等。大部分的富翁直到50岁左右才能积累下来几千万的资产，因为复利需要几十年才会真正看出效果。复利是一种指数型增长，在短期内效果并不明显，但是计算的时间越长，你挣钱的速度就越快。因此，你一定要有毅力、耐心地等待复利的滚雪球效应。好了，这就是今天给你讲的第2个内容，学习哪些知识可以让我们变得富有。正确的发音、冷门的体育知识、金融知识却与收入水平有很大的相关性，其中金融知识与收入水平之间的相关性最容易理解，因为金融知识比较丰富的人，相比其他人更懂得合理的储蓄和投资。现在为你介绍最后一个重点，广博学习还是精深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我们知道，要摆脱达克效应的影响，就必须要尽量多的学习知识。由于一个人的时间和精力有限，学习时就不得不面对博学和经学2个截然不同的方向。也就是说，你可以选择装满1桶水，或者把同样多的水平均分到5个桶里面，这样每个桶里只有1/5的水。博学的人是一个多面手，对各种方法都抱着开放的心态，对彼此矛盾的观点也能理性的处理。经学的人是某个领域的专家，但是对其他领域都比较无知。博学和经学哪一种对人生发展更有利的讨论持续了很多年，始终没有能够分出孰优孰劣。作者经过研究发现，广博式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原因主要有以下3个方面。第一，博学的人比经学的人收入水平更高。作者经过研究发现，常识性知识越丰富的人收入水平越高，常识性知识越简单，这种趋势就越明显。对益智类问答节目来说，回答难题比回答简单的题目更有价值。但是在现实生活中，普通人知识范围越广，越有竞争优势，用人单位更青睐复合型人才。因此，博学的人比经学的人更容易找到一份工作和升迁，收入水平也更高一些。研究还发现，随着某个领域知识的不断增多，收入水平提高的趋势会逐渐放缓。本科毕业生收入水平要比相同专业的大专毕业生高很多，而硕士研究生收入水平与相同专业本科毕业生相比差距相对小一些。博士研究生与相同专业硕士研究生收入水平差距就相对更小了。因此，如果我们考虑性价比和回报率的话，学习的方向应该是多学几个不同领域的知识，每个领域的知识只要达到一知半解就可以，也就是选择博学的方式更加有利。第二，博学的人比经学的人做出的决定更合理。我们的生活是由一连串微小的决定组成的。手机出毛病了，是选择修手机还是换手机？身体不舒服，是选择到医院看病还是硬扛着？购买书籍是选择纸质书还是电子书？这些决定大多数都是在冲动下做出的，并没有进行专门的研究。很多时候，人们甚至意识不到这些生活琐事还有研究的必要。博学的人因为拥有丰富的知识，而更可能做出合理的决定，不太可能犯错误。而经学的人由于只专注于一个领域，而对其他的常识性知识知之甚少，就很容易做出糟糕的决定。第三，博学的人比经学的人更容易取得成功。随着社会的发展，我们拥有了数字化工具，可以在感兴趣的领域一头扎进深水区，同时排除其他所有无关的事情。也就是说，经学的人
可以心无旁骛地钻研某个学科或者某个领域。但是在未来社会，我们要探索的是一种无比庞大和复杂的事物。经学的人知识面狭窄，往往从单一的角度去探究它，即使再怎么深入和准确，也只是发现事物的冰山一角而已，很难窥见事物的全貌。而博学的人拥有更广泛的知识，虽然比较浅显，但是可以从更多的角度去审视这个事物，然后把这些不同角度由一个个孤立的点连接成线，组合成面，进而构建成一个立体。这样的话，就距离事物的真相近很多，成功率也就更高。再加上博学的人往往是抱着开放、执着并且谦虚的态度，热爱这个世界以及关于它的所有知识。这样的人会更开朗，能更准确、更敏锐地把握事物的实质。他们的知识面很广，能够意识到自己存在的不足，进而通过努力学习去弥补自己的短板，也就更容易取得成功。这就是今天给你讲的第3个内容：广博学习还是精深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作者经过研究发现，广博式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原因主要有以下3个方面。第一，博学的人比精学的人收入水平更高。第二，博学的人比精学的人做出的决定更合理。第三，博学的人比精学的人更容易取得成功。好了，说到这里，我们今天聊的内容就差不多了。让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我们所说的要点。首先，我们讲到了人在信息爆炸时代却变得越来越无知，只有掌握足够多的事实性知识，才能不受达克效应的影响。有知识的人才懂得自己缺少什么，才能有意识地去补充相关的知识。没有多少知识的人都不觉得自己无知，更不用提去主动学习知识了。因此，互联网带来的最大风险并不在于人们知识和技能的减少，而在于人们无法意识到自己的无知状态。其次，我们讲到了学习正确的发音，冷门的体育知识和金融知识都可以提高收入，而学习金融知识对提高收入水平帮助最大，因为金融知识比较丰富的人，相比于其他人更懂得合理的储蓄和投资。金融知识中最有效的赚钱武器就是复利，它依托金钱作为杠杆，实现成倍的增加。复利是收入不平等的基础，财富总是流向那些运用复利的人，普通人的工资涨幅根本赶不上复利。最后我们讲到了，由于一个人的时间和精力有限，学习时就不得不面对博学和精学2个截然不同的方向。博学的人是一个多面手，对各种方法都抱着开放的心态，对彼此矛盾的观点也能理性的处理。精学的人是某个领域的专家，但是对其他领域都比较无知。作者经过研究发现，广博式学习对人生发展更有利，原因主要是博学的人比精学的人收入水平更高，做出的决定更合理，以及更容易取得成功。